南山经节录，南次三经之首，曰天舆之山，其下多水，不可以上。东五百里，曰道过之山，其上多金玉，其下多犀兕多象，有鸟焉，其状如蛟，而白首三足人面，其名曰渠如，其名自号也。引水出焉，而南流注于海，其中有虎蛟，其状于身而蛇尾，其音如鸳鸯，食者不种，可以已至。又东五百里，曰丹穴之山，其上多金玉，丹水出焉，而南流注于渤海，有鸟焉，其状如鸡，五彩而文，名曰凤凰。首文曰德，一文曰义，背文曰礼，英文曰仁，腹文曰信，是鸟也。饮食自然，自歌自舞，见则天下安宁。